十月怀胎，一朝分娩。那些跟坐月子有关的养生菜，您知道多少？坐月子，这一坐就得一个月，那不得个上百道菜呀、啊？儿子婚期将至，婚房来不及放味儿，焦急的父亲能否从阮老师口中得到解决之法？他儿子的新房马上下来了，但是他儿子下个月就要结婚了，这来不及放味儿了呀！问问阮老师有没有什么好的办法？精彩节目稍后继续。两位老师，你看咱这个微信上这位叫平平安安的朋友说了，说他妻子还有这个两个多月就要生孩子了，然后想提前学点这个月子餐，到时候给补一补，问阮老师能不能教几道菜，几道菜哪够啊？那对，你不说坐月子，这一坐就得一个月，那不止，那一个月一天吃3到5顿的话，那不得个上百道菜啊，反正得变着花样，一直到这产褥期全过去。对，这样吧啊，对这位微友的问题呢，我今天呢先教给这位朋友一道菜，先教一道。哎，这个呢也是当时啊我给我儿媳妇做的木耳虾皮蛋、做法特别简单，木耳得泡发，当天泡发当天吃完，不用隔夜的，虾皮放到鸡蛋里搅拌均匀，然后下锅炒就可以了。这个木耳啊富含铁元素，能够帮助产妇补血，虾皮呢它能补钙，那么像这个产妇生完孩子以后一定要防止补钙的流失。那么鸡蛋呢它能补充蛋白质，帮助这个产妇啊更快的恢复产前的身体状态。所以呢这位微友朋友，我呢今天先教你这一道，剩下的呢待会儿您看完节目啊，要是您加了微信啊，看看我们这儿有几道，不过呢您给我点时间，我立马就整理完了以后我立马把它上传到我们节目的微信里，您呢接着就到上面去看，这100多道菜不是个问题。那么电视机前观众朋友，如果您也需要这份月子菜谱的话，您现在就可以扫描屏幕上二维码添加我们微信，等一会儿阮老师整理完了之后，您就可以在微信上一边看一边收藏。还有其他